空空五，台湾腔有够巧，五六只台湾狗仔伫海平佚佗散步，耍甲真欢喜。毋知什么时阵，一尾鲨鱼游挖海墘，甲台湾腔经过。恁毋好踮海平佚佗，赶紧落来收水，较安全。食，甲你讲诶，都迄只明虎啦，笑。台湾根本无明虎，聪明巧气诶，当狗继续佚佗散步。可是，谣言只有地价，悄悄人唔通予谣言骗骗去。